为什么钓黄尾总是卯到它啊？又是到了钓黄尾的季节了啊！每年的油菜花只要开的时候啊，差不多我们就是要开始钓黄尾了啊。有很多钓友啊，就是觉得黄尾的嘴巴是朝下的啊，我们调低目去钓它，这样的话更容易卯到它。其实正确的用饵料去钓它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调到5、6目，我们钓2、3目就可以了啊，就是等于调龄钓龄了。如果你是用蚯蚓或者红虫钓，我们可以呢调平水钓1目，或者调1目钓2目，这时候呢卯它的机会就少。我们钓拉饵的话呢，可能比手搓饵中钩率会高。当然我们现在钓的水深啊，就是让我们拉完以后手可以稍微适当的修一下啊，让它更紧一点，更实一点。还有跟钓友们提醒一下，我们在户外钓鱼啊，一定要远离这些不安全的因素，尤其是电线啊、高压线下面。这个离我大概还有100多米远，所以这种是没有问题的啊，是肯定安全的。我现在是加的是8份锌，2份香，它的水比正常是1比1。今天我用了一只5.4米的鬼斧神钓。哎嘿，哎嘿，这是啥？这又是啥？哎，哦，黄尾，小黄尾，我连抄网都不下了，上来吧。你看，咦，哎。下去吧，黄尾的拉力还是可以的。到明年后年来钓力可能就大了。来，这条鲫鱼个体还行了，这条鲫鱼，大黄尾没钓到。哦，啪，炸我一脸的水。这是40公分的抄网，这是40。你看这条鲫鱼还是可以的个体。下。嘿嘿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哎，因为水越深啊，这种鱼的力量越大。所以为什么那么多钓友爱钓这种自然水域的鱼呢？自然水域的鱼啊，它力量就是大，好吧？哦，是鲤鱼。你看，哎呀呀呀呀，哎，哎嘿。这个鱼饱饱的，你看，这一看就是公鲤鱼，圆圆的。你看尾巴它发黑，好嘞，下去。哎，哎，我的花子呀，本身就没了，就没线了，最后一包还掉水里去了。啊，我的花子呀！哎嘿，你看到了吧？正口12点的方向。好了，哎，哎呀！
这个都说这个涨水，你看现在这个水反而涩了，可能是窝子不够。我来把这些剩下来的饵料打到窝子里去。看看我们今天的渔获吧，这么大的渔获，我们来再配上大盆，看看今天我们的渔获啊，渔获够大，鱼在里面也能游开。这样子看来应该是没有多少鱼，实际上没有多少鱼，但是我们也要展现一下我们一天的渔获。哎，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渔获。这条鲫鱼啊，真的是够个了。你看，好了，我们先把鱼放了再说吧。好了，好，你们走吧，等你大了以后我再来钓你。啊，哎，哎呦，它还在蹦，走，好，都走了。总的来说，应该是钓的不好，因为一个是涉水，一个是捕鱼，但是呢也很好玩，这个也解答了我们钓友就是为什么总是黄尾啊进窝子总是卯它，还是钓钝了啊，你要钓灵一点就不会卯了。